各位领任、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今天由后学来导读，学习导读。我们开始了哈。济公活佛救世真经，济世群生造3000，公正无私可达天。佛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千。真经应运出，灾消解除大道尊。修身化世立功勋，88圣贤记，佛圣先真发慈悲。得者群生得光辉，东来紫气展，普渡三朝开妙玄。应身下凡思天然，中途有缘分，继往开来万八村。白杨逢运道现存，青红运已隐，阳光普照道德扬。万邦咸阳运大同，家家佛光照。灵山如来净观照，无师指点路一条。千金万点有，未闻真经收因由。有缘名师会相求，开泰白杨运。佛经说破朦胧云，善智愚子离苦轮。26时守一，武器朝元一骑飞。莲花座上会丹持，尊者本罗汉。丈六金身照世间，济人醒世归依安。心明善男女，经文悟透莫迟疑。受师点化脱苦知，学至中庸病。心诚把经奉佛名，一切灾殃化作尘。道大为天大，至尊至贵点灵台。应运开泰万象财，善智慧朗朗。立身行道内外功，理正是明天下通。古今谁无错，过误但改入善科。科成过后苦海逃，是龙及公骨。至心常念福德高，阖家平安万事和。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奉行真经脱苦轮，心诚前拜诵，消灾解厄离苦障。逢凶化吉定真祥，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颠。万病解却内不残，念经心头正，驱邪除秽是安宁。不入前缘亨利贞，诵此活经，不会双增长。诵此活经，子孙得安宁。诵念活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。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。若为父母念，父母得长寿。若为王化念，亡灵得超生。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。全家老幼同生念，老幼保安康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96众园灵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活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不诵此经，奉上神粥，确保而却除邪魔永消灭。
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，福无边，老幼安康寿延年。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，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10颗手。1颗、再颗、3颗、4颗、5颗、6颗、7颗、8颗、9颗、10颗手。恭诵济公活佛救世真经第2遍。济世群生造3000，公正无私可达天。佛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千。真经应运出，灾消劫除大道尊。修身化世立功勋，88圣贤记，佛圣先真发慈悲。德泽群生得光辉，东来紫气展，普渡三朝开妙玄。应身下凡施天然，中途有缘分，继往开来万八春。白杨逢运道现存，青红运已隐，阳光普照道德阳。万邦咸阳运大同，家家佛光照。灵山如来净观照，无师指点路一条。千金万点有，未闻真经收因由。有缘名师会相求，开泰白杨运。佛经说破朦胧云，善智遗止离苦轮。26手衣，武器朝元一骑飞。莲花座上会丹持，尊者本罗汉。上六金身造世间，济人醒世归依安。请心明善男女，经文悟透莫迟疑。受师点化脱苦知，学字中庸病。心诚把经奉佛名，一切灾殃化作尘。道大为天大，至尊至贵点灵台。应运开泰万象财，善智慧朗朗。立身行道内外功，理正事明天下通。古今谁无错，过误但改入善科。科成过后苦海淘，是龙及公骨。至心常念福德高，阖家平安万事和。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奉行真经脱苦轮，心诚前拜诵。消灾解厄离苦障，逢凶化吉定真祥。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颠。万病解却内不残，念经心头正。驱邪除秽是安宁，福禄前缘亨利贞。诵此活佛经，福慧双增长。诵此活佛经，子孙得安宁。诵念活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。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。肉为父母念，父母得长寿。肉为王化念，亡灵得超生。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。全家老幼同生念，老幼保安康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活佛大慈悲。
为救96众园灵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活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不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确保而却除邪魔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，福无边，老幼安康寿延年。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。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10颗手，1颗、再颗、3颗、4颗、5颗、6颗、7颗、8颗、9颗、10颗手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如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9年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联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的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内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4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华显神通，扯起照旗遮日月，头顶身镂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蓝颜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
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1叩、再叩、3叩、4叩、5叩、6叩、7叩、8叩、9叩、10叩手。爱想，请立明讲师慈悲后学已经开了，你没有看到是吗？那这样有看到吗？我念完了，要诵经回向的，要回向文了。所以你没有看到回向文是不是？后学重开一次哦。对。稍等一下哦。好。看到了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高立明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至导，圣慈遭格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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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感谢天恩师德，感谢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，谢谢大家。大家晚安，拜拜。拜拜。感谢立明讲师，感谢简妈妈，谢谢美纯讲师。感恩感恩大家晚安，感恩。感恩讲师慈悲，感恩蒋老师慈悲，感恩西讲师慈悲，感恩后前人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大家晚安和前贤晚安。林讲师晚安，刘讲师晚安，王前贤晚安，前贤们晚安。